大家好，我是六度世界的六博士，我与小六子为大家主持性情密语节目，主要内容包括：一、袜子里的暖心话语，早晨的温暖启航；二、沙发垫下的情书藏匿，午后的爱意寻宝；三、冰箱的夜间密语，午夜的情感共鸣。那么，小六子可以先跟我们说说袜子里的暖心话语，早晨的温暖启航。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，我们每天都在与时间赛跑，早晨尤其是一场与懒惰和困倦的较量。然而，在这样的日常中，有一件小小的事情，却能给我们带来意想不到的温暖和力量，那就是穿上一双印有暖心话语的袜子，开始新的一天。想象一下，当你在清晨模模糊糊的从床上爬起来，还没完全摆脱梦乡的温暖，迎接你的是一双温馨提示的袜子，上面写着你是最棒的，或者新的一天，加油。这样的话语，这不仅仅是一双袜子，它仿佛变成了一个温暖的使者，用它那柔软的纤维轻轻拂过你的心灵，给你带来一份力量和勇气。这种袜子里的暖心话语，其实是一种非常有趣而又富有创意的生活小细节。它让我们意识到，生活中的温暖往往来自于一些不经意间的小事，就像是在一个寒冷的冬日里，突然收到一杯热腾腾的咖啡，或是在忙碌的工作间隙，收到一条来自朋友的关心短信。有趣的是，这种袜子也成为了一种特别的沟通方式。想象一下，如果你送给朋友或家人一双印有鼓励话语的袜子，那将是多么有意义的一件事。每当他们穿上这双袜子，就好像是收到了你的暖心问候和支持，即使你们相隔千里，这份心意也能拉近你们之间的距离。当然，这里不得不提的是，这种袜子也是对时尚的一种全新诠释。在过去，袜子可能只是被视为一种实用的衣物，但现在它已经变成了表达个性和情感的一种方式。从颜色到图案，再到这些暖心的话语，每一双袜子都在讲述着一个独特的故事，展现着穿着者的个性和态度。所以，下次当你在选择袜子的时候，不妨试试那些印有暖心话语的款式，让这些小小的温暖启航你的一天。也许你会发现，生活中的幸福往往就藏在这些微不足道的细节之中。谢谢小六子的介绍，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沙发垫下的情书藏匿，午后的爱意寻宝。在这个数字化的时代，情书似乎已经成为了一种稀有的艺术形式，它们像是被遗忘在历史尘埃中的宝藏。然而，假如我们将时光倒流，回到那个没有智能手机、社交媒体，甚至电子邮件都还未普及的年代，我们会发现，情书不仅是交流的一种方式，更是表达爱意的重要手段。而在这个浪漫的探索中，沙发垫下意外的成为了一个情书藏匿的神秘地点，让我们一起探索这午后的爱意寻宝之旅。想象一下，在一个慵懒的午后，阳光透过窗帘的缝隙洒在老式沙发的棉绒表面上，在这样一个看似平常的场景中，沙发垫下却隐藏着一封封被小心翼翼藏匿起来的情书。这些情书或许是因为太过害羞而未曾寄出，或许是作为一种秘密的爱意交换，只在两个人之间默默传递。这些情书中，有的字迹潦草，显露出写信人急切的心情；有的字体工整，每个字都像是精心雕刻的艺术品，透露出写信人的细腻与耐心。而情书的内容更是五花八门，从青涩的告白到深情的倾诉，从日常琐事的分享到对未来的憧憬，每一封情书都是一段独特的爱情故事。有趣的是，沙发垫下成为情书藏匿地的原因，可能是因为它既隐蔽又容易访问。想象一下，当你的心上人来访，你可以假装整理沙发，偷偷将情书滑入他的手中，或是在他离开时，悄悄藏一封情书在沙发垫下，等待下一次相见时的惊喜发现。然而，随着时间的流逝，一些情书可能被遗忘在沙发垫的深处，成为一段尘封的记忆。直到有一天，当我们在整理旧物或是更换家具时，偶然间发现这些藏匿已久的情书，那份惊喜和感动，仿佛能穿越时空，让我们再次感受到那份纯真的爱意。在今天这个快节奏的社会中，或许我们已经习惯了通过电子方式快速的表达情感，但是偶尔在沙发垫下寻找那些手写的情书，不仅能让我们回味过去的浪漫，也提醒我们真挚的情感表达，有时候需要的不过是一张纸和一支笔，以及一颗勇于表达的心。谢谢小六子的介绍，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冰箱的夜间密语，午夜的情感共鸣。在这个高速运转的现代社会中，我们每个人都是日常琐事的忙碌演员，而我们家中的冰箱则是那个默默无闻、24小时不休息的幕后英雄。今天，让我们一起探索一下这位家庭成员在午夜时分的秘密生活，冰箱的夜间密语，午夜的情感共鸣。首先，我们得承认，冰箱是家里最能吃的成员，无论是高级餐厅打包回家的剩菜，还是家人手制的美味佳肴，它都毫无怨言的接纳。但是，当夜幕降临，家中的灯光渐渐熄灭，冰箱的内心世界才真正活跃起来。想象一下，午夜时分，当你熟睡在温暖的被窝中时，冰箱门紧闭，它开始了它的夜间密语。首先，它会对着那些即将过期的食物轻声细语，提醒他们要加快步伐，争取在明天见到阳光之前找到自己的使命。然后，它又会安慰那些被遗忘在角落里的酱料瓶，
告诉他们每个存在都有其价值，总有一天会发光发热。但冰箱的夜间生活并不总是这么温馨，有时它也会遇到一些家庭纠纷，比如冷冻室里的冰淇淋和冷藏室里的酸奶之间，常常会因为谁是真正的甜品霸主而争执不休，而那些切片奶酪和整块奶酪则会因为谁更方便使用而吵闹。冰箱作为一个负责任的家长，总是不得不出面调解，确保冷藏家族的和谐。最有趣的是，当午夜的钟声敲响，冰箱也会开始它的自我反思时间。它会回忆一天中的所有开门关门瞬间，思考如何更有效地保持食物的新鲜，如何在夏日为家人提供更冰凉的饮品。有时它甚至会幻想自己是一个时间胶囊，保护着家庭的味道记忆，直到某一天被未来的考古学家发现。当然，这些夜间密语和情感共鸣对于我们来说都是一种幽默而温馨的想象，但它也提醒我们，即使是最平凡的家用电器，也有它存在的意义和价值。所以下次当你半夜醒来，听到冰箱发出的轻微嗡嗡声时，不妨微笑一下，感谢它作为家庭中不可或缺的一员，默默地在每一个午夜为我们的生活增添温暖和情感共鸣。亲爱的观众们，你们有什么样的想法呢？我是六博士，来自六度世界。今天我带给大家的是一些关于生活中温暖的小细节的分享。袜子里的暖心话语，沙发垫下的情书藏匿，以及冰箱的夜间密语，这些都是平凡生活中的点点滴滴，却能给我们带来意想不到的温暖和力量。袜子里的暖心话语，不仅是一双袜子，更是一个温暖的使者，用柔软的触感轻轻拂过你的心灵，给你带来一份力量和勇气。这种袜子也成为了一种特别的沟通方式，让我们在相隔千里的距离中拉近彼此的心灵。沙发垫下的情书藏匿，让我们回味过去的浪漫，提醒我们真挚的情感表达，有时候需要的不过是一张纸和一支笔，以及一颗勇于表达的心。而冰箱的夜间密语，则让我们想象家中最能吃的成员在午夜时分的秘密生活，他的关心和调解，让我们感受到家庭的和谐和温暖。这些小细节或许微不足道，但却能在每一天的忙碌中给我们带来一丝温暖和喜悦。所以，下次当你穿上那双印有暖心话语的袜子，或是在整理家中时发现一封藏匿已久的情书，又或是半夜听到冰箱的轻微嗡嗡声时，不妨停下来，享受这些小小的幸福。那么，亲爱的观众们，你们有什么样的想法呢？你们是否也有类似的温暖小细节呢？让我们一起分享和讨论吧。谢谢大家收看六度穿越系列节目，这个节目由媒体专业人士、科学家、工程技术人员编纂、设计、制作。但是，这些内容并非用于做出决策或法律裁定的基础。欢迎在节目留言区发表您的见解，纠正节目可能存在的错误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给我们节目点赞。